插播最新消息，中山高南下麻豆路段在今天早上发现了一起连环车祸，在南下296.3公里处，一辆北上连接车疑似轮胎爆胎失控，冲向了对向车道，目前造成交通大乱。详情我们要连线记者徐一平。好的，主播，透过镜头可以看到，今天在中山高南下台南麻豆路段发生了一起连环车祸。在早上6点多的时候呢，这一辆绿色车头的连接车，它经过中山高南下296.3公里的时候呢，疑似突然间轮胎爆胎失控，就直接往对向车道冲。当时呢，这辆连接车正要北上，造成北上路段呢有4辆车被波及，南下则有7辆车，总共11辆车就这样撞成一团。让我们来听一下稍早目击者的访问。有一些东西飞到南下车道过来，那、然后啊，怎么会掉下去啊？因为我们要闪避啊，本能要闪避就往大家车子都往这边冲啊。这起车祸意外总共造成5人受伤送医，而且可以看到呢，这辆白色小轿车的车主，他当时呢为了闪避对向的来车，整辆车呢就直接冲到10多公尺深的边坡底下，而且不止呢。这一辆被波及到边坡下，另外一台连接车也翻覆在边坡上，看起来非常的恐怖。而且回到事故地点，可以看到就有一辆黑色轿车就被2辆连接车夹在中间，情况非常的惊险。而且今天呢，总共这起意外呢就在中山高南下296公里的麻豆路段，而总共造成北上路段有4辆车被波及，南下则有7辆车，总共11辆车就这样撞成一团，总共有5人受伤送医。这是我目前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将镜头交还给彭内主播。您看到中山高南下296.3K 的地方，11辆车连环冲撞，5人受伤。